凉拌三文鱼虾仁。香辣拉丝大肠头。那个车水，这小鱼饼。这个什么东西啊？我照着大鱼这个画，我以为呢，是不是有点心疼吧？什么下去了？好，一口吃饭。是有点贵啊，好吃点。还是这个味儿，麻辣辣的，好晚的点过了啊！这里晚上到底啥？